台北市长选战三脚督针对教育拢提出双语教学的看法，不过针对母语咧，虽然把这母语教育责任推予中央政府，母语团体牵囡仔的手行台语的路，因是希望讲针对全母语的母语家庭，台北市会当伫国小阶段提供更较好的母语环境。也因为这个问题牵涉到中央的政策，需要地方政府甲中央直接，这台北市长的态度也变作是关键。咱也来看，因对母语教育有啥物款的想法甲做法。所以未来我要鼓励学校办理各式教育实验方案，实施双语、科技、人文的教育。双语教育目前也在各个学校，台北市应该是也是数量应该是全国领先。台北要走向一个国际化，那我们认为这是一个重点的项目。台北市选战三脚督拢提出教育政见，针对语言教育，嘛拢提出双语教学的想法。但是反过头来，台湾本土的母语咧，母语政策我们就是依照教育部所颁的课纲，从中央到地方，在课纲里面都有。在母语的教育其实都有既定的方向。三脚督对母语教学拢无提出专门政见，大方向拢要对中央靠讲行，但是这敢真正有够？去。这是我招班。你讲这个呢？我今仔日讲一段就好了。咱顶下讲到对。刘丁甲妈妈伫朋友引导伊练堂的台语，小姐要读倒一本册，因是踮伫咧台北市的母语家庭。妈妈苦家如讲，原体参刘丁、雷蒙两个囡仔讲台语，只是希望因会使甲外公外妈自然开讲。爱上班嘛，我无法度24小时照顾伊，是阮大家斗照顾。毋过阮大家伊无啥会晓讲台语，阮先生吧拢无啥会晓讲台语。像我发现讲，伊的台语伊会听有，毋过伊无输出。自迄阵开始改做全台语家庭。邝家如全家全台语到今已经7档左右，伫5档前也招其他的母语家庭做阵拍拼，但是伊发现自囡仔上国校啊，状况就开始改变。伊会习惯找妹妹用华语开讲佚佗，伊听到我咧叫妹妹爱安尼嗲一声的时候，伊家己无想要换，而且伊会就无欢喜。邝家如理解，因为环境囡仔会想要讲华语，但是也感觉若囡仔放煞台语是真无彩，而且伊认为若选择放弃，伫社会独尊华语的状况之下，就永远救袂倒来啊！伊甲台语路团体拢希望学校会使提供更加好的母语环境。这个法令通过，我就是追求多元的文化，就是用这个语言来做教学，去学数学，去学地理，学科学。朋友伊住爱沙尼啊，伊就讲，会当选无共语言的学校。我嘛开始思考讲，像阮台湾无，像咱敢若有华语这个学校。台语路指出，不管是全台语专班，也是母语比例较低母语浸水式教学班，法律上拢会使做。但是目前台北市拢无学校施行，其中一个原因是卡伫咧常态编班制度。地书就算有全母语专班，囡仔也无法度自由选择到迄个班级上课。市长是不是可以表达一下对于我们整个台语教学的这方面的支持？不，台语教学是一定有，本土语言就有，但是你是要把所有的课都用台语教。这是一个未来的方向。咱有要求，这教育局应该爱表达咱台北市有300-400个台语家庭的需求。因为讲伊去教育部开会的时阵，伊会讲啦。但是我表达我的争取的强度有强有中有弱嘛。台语班议题需要地方政府参中央讨论，地方政府态度也真关键。现任台北市长郭文哲针对母语专班也是母语浸水式教学班，并无明确表达支持。台语路表示，目前正咧积极向各台北市长参选人联络，希望得到因的支持。记者郭文祥随社桂林台北采访报道。